宝，Coco。Coco，小宝宝，拿着我的妈咪包，戴着我的小帽子，防晒。我们准备走了，我拿个墨镜吧。我要拿一个墨镜。你的墨镜呢？墨镜在那个里边袋子里边。来，你的小墨镜拿着。戴好墨镜，我们准备出发喽。Let's go。哦，今天好热啊，好不容易胸前养白了一点的，今天又忘记涂防晒，这样拍我的肚子超大。Milky 也来了，你看 ，Hello 小 Milky， 给我给我给我，哎，突然，其实我有点怕狗，我们带了风筝过来，准备待会儿给它放风筝。你这样子，我也会这样子。接风太大了，结果导致我们都飞不上去。这蝴蝶飞上去，加油！可以你的影子嘞。Say hi。Hello。有没有咕咕？它有没有咕咕叫？你看我这个肚子真的好大哟，怎么啦？哦，破的，我肚子会破的，是的。那怎么办？来，我俩，要不要长一点？超好吃。哦，这个飞得好高。Good job！ 你可以跟他 say hi。Hello， 大家。我的包裹终于到了，就后面这个等了超级久，现在来给大家做一个开箱。我跟你们说，如果你们现在要转运的话，千万不要选 EMS 那个渠道，因为好像就说 EMS 最近飞机特别紧张，所以他们这个渠道特别的慢。一般来说 EMS 就是比较贵一点，但是它的速度会快，差不多2周左右是可以到的。但我这一次哦，寄了有1个多月才收到。反正我看网上大家都在说 EMS 最近特别的慢。哎呀，我看一下。飞得好慢，对，这个就是我一直在等的东西。这个真的好重哦，我给你们看是什么。这个是我在网上订的一个月子餐，这个是广和堂的。我第一胎生 Coco 的时候也是用他们家月子餐，但是这个好像是他们一个升级版吧，以前的那个就没有那么重，这次真的好重啊！我看里面是什么，我这个是一个月的量，它是有1、2、3、4盒嘛，4周，然后还有一本这样子的菜谱。他们客服跟我说，这个是他们升级的那个版本的，好像就是只用冲泡就够了，我得研究一下。就是因为这个包裹一直不到嘛，所以我后来就怕这个包裹已经丢件了。然后我上个星期的时候又在一个台湾的网站上订了一份月子餐，这个我待会儿研究一下，看跟我上一次吃的那个有什么区别。像那种料包什么的，它里面就给你把一些药材呀，还有就是不好找的一些东西都给你找到，然后跟着菜一起煮就好了。所以如果你们是在家请月嫂那样做的话，我觉得这个料包还是挺有用的。我这次订的那个台湾的月子餐好像也比较出名吧，我到时候对比一下看哪个好，再给大家 update 一下我的心得。这个是什么？哦，这个是 Aloy 他们家，是 PR 寄过来的，他们属于国内的一个新兴的小众设计师品牌，我觉得他们家包包都还挺好看的。我选的是这一款，看是一个鹅黄色的，这个实物看起来更好看一些，这样子做一个腋下包就应该会很好看。我这 T 恤太大了，应该配那种比较小一点的那种 T 恤，紧身一点 T 恤我觉得应该会很好看。里边的空间我觉得还可以，这边是有几个卡带的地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大袋子，这个还挺好看的，对吧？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我都有点忘记了买了什么东西。三庄化盐的他们家的一些东西，他们家的这个美鼻革命这个凝胶我觉得特别好用，我之前用的那瓶已经空瓶了，大家可以去看我去年的年度爱用，这个很好用。你可以把它就
就放在鼻子上，然后按摩按摩，就是每天这样弄一下，它有助于减缓你的黑头的状况。但我一般就是全脸把它按摩，然后就是在敷一些贵妇面膜之前来用，就可以大大提高你后续护肤品呀面膜的一些吸收率。这个真的是又温和又有效。他们家这个去角质系列的东西都还挺有名的，这个应该是我买的眼镜。哎呦，等这个眼镜等了好久。哎，就为什么还有一张 MasterCard？ 你看他们这个身份卡真的做得很像 MasterCard。 这个品牌叫 Fake Me， 经常网上冲浪的话应该知道这个牌子吧。挺喜欢这个形状的，而且这个颜色我好喜欢啊。这个奶油色好好看啊，感觉他们家做工还不错。哎，这个眼镜再配上我刚才那个腋下包，这个应该很搭，但是我得换个衣服。你们觉得好看吗？哦，这是跟 Coco 订的画画的一些东西，这个就不给大家看了，放旁边。这个是什么？哦，这是我买的几个肯源的精油，就一直对他们家的精油还挺感兴趣的。这是他们家的魔杖系列，是买的哪个品种我得去查一下，我有点忘记了。但他们家精油浓度都挺高的，所以我准备生完之后然后再用。梦妆的这个唇彩笔我订了好像有两支吧，这两个颜色貌似现在很难买啊。这个颜色很桃红，哎，擦上会好看吗？为什么这么火？嗯，这个颜色好看，这支23号肯定好看，有点豆沙粉的那种感觉。这个是 Sixteen Brand 一个小亮晶晶的，嗯，这个很闪啊。还买了几个 Into You 的唇泥，我是随便买的，这个先不给大家试了吧，这个、有点太多了。最后一小包了，这个是 Bia 他们家一个腮红，因为我最近喜欢打腮红的方法就是把深的颜色放在这个地方嘛，再用这种非常浅的去把它给晕染开，可以晕染到面中一点，然后面中这边就会有一点点提亮的感觉，就不会显得这边的什么泪沟凹陷呀什么的。我这个是01号的，偏白的那种。哦，粉质摸上去还挺好的，就之后在妆容视频里边再跟大家分享我的使用感好了。哎，我感觉这个腮红应该还不错的，作为那种面中提亮的话。今天开箱结束，我已经一身都是汗了，因为刚刚从外面逛超市回来，今天真的超级的热。我先把这边收一下了，待会儿见。Hello， 大家，今天我们要开一个 party， 开一个 baby shower。我昨天主动申请说，要不然我帮你们 decoration 吧，然后他们没有同意。我现在准备进去看他们准备怎么样了。有一丝丝紧张哦。Hello， 嗨。vlog， 主要是因为最近状态我觉得有点不太好，一进入那个孕晚期之后就明显的会感觉特别特别容易水肿，就是因为最近太容易肿了，就是不想拿起相机去录视频，你知道吗？总觉得自己邋邋遢遢的。今天就是想跟大家聊一下天儿吧。我前几周发了一个微针的视频，我也收到一些很多问题。我觉得我那个视频里面可能没有说清楚，但是我怕如果我生做完月子之后再发的话，我怕隔太久，所以想在这个视频里面跟大家稍微说一下。首先是我用的那个微针啊，它是0.25毫米的，0.25上面还有0.5的，然后还有1的，什么1.25的，就是更深一点的。但我个人觉得，如果你在家做的话，做一以下的会比较安全。当然，我也有在网上看见很多人 PO 就是他们用加上微针，然后做很长的那种针的一些示范。但是我就是比较保守吧，我觉得如果是超过一以上的针的话，我建议大家还是去美容院做。在家的话，我觉得0.25呀、0.5都是 OK 的。还有一点啊，很多人都会忽略掉的，就是如果你是晚上做微针，你一定要保证你的那个枕套啊、床单啊要比较干净一点，特别是枕套要勤换，不然上面很容易就是残留一些护肤品呀、啊，或者是头发一些油脂啊。加上你做完微针的当天，脸上可能有一些小小的创口，你如果又是喜欢侧着睡觉的话，
我觉得很有可能就会引起一些不必要的感染，所以大家这个问题一定要注意一下。我看见有一些人就留言，就说怎么不上碘酒啊，怎么不消毒啊，那些是对于创面比较大，然后你那个针呢、比较深一点去做的。我暂时能够想到问题就是差不多这些吧，大家如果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留言或者弹幕告诉我。最近的心情其实也挺复杂的，我不是之前那支 vlog 就说我去医院检查，就是我的胎盘的位置特别的低嘛。胎盘的位置低除了是对宝宝有压迫，对妈妈也不好之外呢，我还有一点就是我特别不愿意做手术，就是不愿意剖腹产。我自己最理想的想法就是可以顺产，上一次医生说我的胎盘位置上来了一点点，差不多距那个宫颈口两点多厘米的样子吧，但是我的医生说最好让它再往上面再长一点，这样的话就更保险一些。我隔了两个星期又去检查了一次，那个胎盘的位置就下去了，就离宫颈口特别近了，所以那次做完产检之后其实心情特别不好。后来我有跟医生就是聊过这个问题，可能是那几个星期我有点感冒，有几天就一直在咳嗽，然后医生就说可能就是因为咳嗽，因为你咳嗽的话你的子宫里边是属于那种收缩的状态，负压太大了，它其实是有一点模拟那种宫缩的状态，所以就把胎盘的位置可能就挤下去了。然后过了两周之后我又去做 B 超，上一次去就看到我的那个胎盘位置又上来一点，差不多距宫颈口就是两点多一点点厘米，就不知道这算不算是一个好消息吧。反正医生说这样子顺的话就也可以，但是有一定的危险性，就怕胎盘先出来然后宝宝再出来，这样子的话宝宝就存在了一定可能窒息啊或者是出血的这些状况。反正具体是怎么危险的状况我没有那么清楚啊，但是就是他们希望我这个胎盘的位置能够再往上一点，最好是3厘米以上，这样的话自然产才会更加保险一些。所以啊，这几种心情就跟我这个胎盘位置一样，起起伏伏起起伏伏的。今天是星期几啊，今天是周一，我这个周五不是周四又要去做 B 超啊，所以就其实挺紧张的，特别希望胎盘能够争点气，能够上去一点上去一点。我在网上其实看见很多人就分享就是做剖腹产呀顺产啊一些经历，但是因为我是生了一胎嘛，上一胎是顺产，我的感受我的体验就特别的好，可以跟大家讲一下我上一次的生产经历吧。上一次我是39周加2天，然后有的这个宫缩反应。我记得那天啊是深夜差不多2点多吧，我就是突然醒了，醒了之后就感觉肚子有点不舒服，就是那种可能像痛经一样的，就是肚子发紧那种感觉，然后就感觉好像自己可能今天就是要生了。一开始啊它宫缩的状况还不是一个很稳定的状况，可能有的时候是十几分钟宫缩一次，有的时候是7-8分钟宫缩一次。我记得我是隐隐约约的睡着了，然后再醒过来的时候差不多5-6点吧，那个时候宫缩的状况就比较平均一点，差不多5-6分钟7-8分钟一次吧，就是这个频率比较稳定。我记得那天我挺早起来的，5-6点钟就起来吧，起来之后呢我就去洗澡洗头发，把我自己弄清楚之后呢我再去叫我妈还有我老公起床，我就跟他们说我可能今天要生了。后来我还有一点点时间，我还跑去化了个妆，就化了一个非常简单的妆，化了个眉毛，然后稍微擦了一点点遮瑕，因为我抱着那么一丝侥幸的心理，就觉得如果我这个是假性宫缩今天不能生的话，那我就去逛街好了。当天我是早上9点钟去的医院，去了之后医生就说我开指开到4指了吧，就直接可以上无痛了。美国这边我忘记是3指还是4指以上就可以上无痛了。很多人就说开指的那个过程特别的疼，但是我一点都没有感觉，上了无痛之后更加是快乐似神仙，就在病房里面躺着玩手机啊，跟我妈聊天啊。等的过程当中医生护士啊就是来了很多趟，他们都觉得我状态特别的好，就一点都不像一个产妇一样。我记得我上完无痛之后很快就到了7指还是8指的样子，就是很后面了，就差最后那么一点点开到10指，就等了比较长的时间，晚上差不多也是8-9点的样子，然后就生出来了。有很多人肯定会很好奇，就是你推那个宝宝出来的时候
会不会很疼啊？因为我是上了无痛嘛，是打那个脊椎的那个无痛，所以其实你完全不会感觉到任何疼痛的感觉，但是你会感觉到每次宫缩的时候它是有一定的压力在压你那个肚子的感觉，跟着医生的指令，他让你推的时候你就推，你不要说使劲推，你如果随便乱使劲的话就很容易造成很严重的撕裂。在美国这边，他是生完之后你在医院需要住几天嘛，我差不多住了三天，第三天的时候我就已经好的差不多了，然后回到家一个星期之后，我就觉得就是自己身体棒棒的，什么都可以。就我妈每天还在那边叮嘱我，哎，你睡着你躺着你多休息一下，因为我就特别不安分，我在那边铺床单呀，然后抬那个床，抬那个什么柜子啊什么东西，就挺不安分的。可能就是因为第一胎的那个生产经历太好了，所以我就是很想第二胎也顺产。我知道网上很多人分享自己的生产日记，说顺产超级疼超级痛苦，但是我觉得这个真的分人，有的人可能真的开指的过程非常疼，有的人就是最后 push 的那个过程很疼，但是有的人可能也跟我一样，就是非常轻松而且恢复的特别快。对，主要是顺产我觉得是恢复的特别特别快，而且像顺产啊，你差不多6周之后就可以进行一些简单的运动了，但是如果你是剖腹产的话，你可能3个月以后，或者是看半年以后，看你伤口的状况，才能进行一些轻度的那些运动。所以总体来说吧，我就是特别的想顺产，也不知道这个星期四去查会是什么样子。如果这次查的不好，可能就会预约一下，可能要剖腹产的时间呀什么的。想到如果要剖腹产的话，其实我心里特别紧张，哎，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没有经历过，希望看到这支视频有犹豫在剖跟顺之间的产妇妈妈们，能给你们一点点信心吧。而且如果你们是在备孕的话，我也特别建议你在备孕的时候就要开始进行一些运动，然后你把这种运动的习惯一直延续到你的孕期，这样的话到孕晚期你的状态会好很多，而且会很有助于你最后的生产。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想自然产的话，就是在运动这方面大家真的是可以早点开始准备。不知道这支视频发出来的时候我会不会已经生了，如果已经生了的话，就当作是一个我心情心理上的一个纪念吧。这段时间可能没法像之前一样就是频率高一点的给大家更新，或者是发一些日常呀什么的，但是呢我有多录几支视频，希望可以稍微填补一下我坐月子的这一段时间吧。那我们这次的 vlog 就到这里咯，我们很快就会再见面的，拜拜。